弟兄姐妹平安，再次带一座感恩和兴奋的心，与大家在视频上见面，分享，谈谈说说。我们在过去两个视频当中，我们从耶稣基督被借升天的经文，使徒行传第一章8-11节，我们来思考橄榄山上的使命。我们特别从耶稣基督他在最后所说的话，以及后面一系列发生的事件，门徒们的反应，以及天使所说的话，我们来做出一些很重要的提醒。那我们在过去的两次的视频当中，我们思想在回应履行橄榄山上的使命，首先我们看见所强调的就是必须先以基督有个人的生命的经验和体会。然后呢，我们在上一次的视频里头也学习到第二个重要的信息，就是要履行耶稣基督给我们的橄榄山上的使命，必须刻意落实跨文化的拆穿。那今天我们继续来思考，在这一段的经文的记载，履行耶稣基督给我们橄榄山上的使命，第三个重要的信息，在这一段的经文里面，我们回到第八节的时候，耶稣非常用强烈的字眼这么样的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然后后面的一句话回应这一句话，就是你们就必得着能力。那这两句话是非常的关键。当我们在谈橄榄山上的使命，当我们现在在谈普世拆船的时候，许多时候我们把重点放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这道地基，许多时候我们把重点放在成为主的见证，许多时候我们把重点放在去，这些其实都非常重要。不过在这一段的经文里面，耶稣特别强烈式的说了这两句话，耶稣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这是第三个信息。第三个信息就是必须谦卑大胆依赖圣灵的大能。要回应履行橄榄山上的使命，这第三个重要的信息，我们必须谦卑大胆依赖圣灵的能力。其实许多时候我们忽略了一个很根本的真理，所有普世拆船的事工，圣灵是关键。在这一段的经文里面，当耶稣这么样的清晰的说了这两句话，其实耶稣在强调圣灵在实践普世拆船使命上的重要性和必须性。我再重复这个很重要的概念，耶稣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耶稣刻意的强烈的清晰的说了这两句话，乃是要提出一个非常关键性的真理，就是今天教会要实践落实普世拆船，我们要看见圣灵在这过程当中的重要性和必须性。许多时候我们以为回应橄榄山上的使命，履行耶稣的大使命，耶路撒冷、犹太全地、撒玛利亚直到地基，我们许多时候以为说，只要掌握了一些资源，我们有了人才，我们有了方法，我们有了策略，我们有了步骤，我们有了方向，我们就以为这就够了。但是耶稣给我们看见一个根本，要我们谦卑，但是同时要我们大胆依赖圣灵的大能。没有圣灵的工作，拆船就是徒然；没有圣灵的工作，拆船只沦落为口号或者活动。因为耶稣已经把那最关键提了出来。当我们看使徒行传的时候，
第二章的开始，清楚的记载，圣灵有位格的降临，在普世教会有形有体的被建立在地上开始，圣灵的工作就在整个教会当中来进行，在所有属主的人的生命当中来展开。我们看见许多翻天覆地的一些的运动，看到初期教会怎么样，最终把整个罗马帝国摇醒、摇晃过来。这一些虽然都是有人在其中被上帝所用，但是当我们看使徒行状的时候，我们不得不这么样说：这一切的背后是因为他们有圣灵的能力。换一句话说，你和我作为一个跟随耶稣基督的人，我们需要不断的经历圣灵的大能，在我们的生活，在履行大使命的过程。这边所强调的，耶稣所说的，就必得着能力，然后做他的见证。这里面所强调的，并不是一种所谓的我们讲超自然、非理性的一种的状况和感觉。就这些是在一个很正常的生活里头，当人享福在基督的主权，把自己单纯的交在耶稣基督的手中，我们体贴顺服圣灵给我们的感动，我们的生命就要呈现圣灵的能力。圣灵的能力在你和我的身上，就超越了我们本身所能的。很多时候我们若只是强调依靠我们的资源、我们的人才、我们的恩赐、我们的经费、我们的经济，我们做了许多的规划策略，让这些事情能够发生，其实说难听的话，那也没有什么了不起啊，因为那只是我们经过了理性的分析、组织、策划来去执行。那这个在任何其他的信仰里面都可以做得到的东西。但是你和我明白一件事，耶稣基督给我们的，无论是所谓的大使命或者橄榄山上的使命，我们知道我们所进行的是一场属灵的征战。这是保罗很清晰地告诉我们，以弗所书第二章，我们是进行一场属灵的征战。这属灵的征战不是单单用地上的智慧、用人为的方法，透过资源、组织、策划、规划跟执行，它背后其实是圣灵在人心的工作。所以耶稣基督告诉我们，要去落实回应橄榄山上的使命，我们就必须谦卑。谦卑强调的就是我们先要放下，但是同时要大胆的依赖圣灵的大能。换一句话说，我们学习怎么样的用单纯的信心，不看我们所有的，而是看上帝已经给我们的。或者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就是说在履行橄榄山上的使命的时候，我们第一个回应就是到底上帝要我们做什么，而不是问说我们拥有什么才为上帝做什么。因为圣灵的感动就是保证，圣灵的同在就是我们的保障，那圣灵的能力就是我们履行的条件。那在建立一种的大前提当中，耶稣基督已经很清楚地告诉你和我，华人教会在回应普世差传的挑战，我们应该谦卑大胆依赖圣灵的能力。圣灵的充满、圣灵的浇灌、圣灵的降临，有很多不同的一些的圣经的说法，但是我们今天要强调的不是一个现象，不是某一种的外在的属灵的动作和行为，我们要强调的是一个大原则。换一句话说，当我们刻意的走向万国万民，当我们刻意的承认我们其实不是能做什么，而是我们谦卑的承认上帝要我们做什么，我们就把自己全然的献上，
让圣灵在我们生命当中彰显他的能力。弟兄姐妹，透过这样的经文，你我一同来操练，刻意谦卑，大胆依赖圣灵的大能。上帝赐福大家。